美女啊。对。红眼航班是什么东西呀？啊？越捷啊。越捷航班，越捷航班怎么了？没有啊，他这个应该不会去，没有特殊情况，没台风，没这个，没那个，应该不会延迟到。腾讯姐姐说她那个26寸的，现在要换成30寸的。什么要换36寸的？26寸的行李箱换成30寸的。我早上可能是5点半播，早上5点半，早上大概是5点半，早上哦。反正你们就该睡觉睡觉嘛，不要去管我，不要去管我，因为这是很尴尬了。然后我爸那边刚好事情忙好了，然后就买凌晨的航空，不然下午，比如说下午到多好啊，我可以直播啊，吃完晚饭啊，这个下去了就很顺了，对吧？对，北京时间大概5点半到6点之间哦。对，是深夜的航班嘛。没有深夜航班，大家其实都不想做深夜航班，深夜航班也比较累，对吧？比较累啊，晚上的3点看球。哎呦，接老林过来，把朝鲜美罗姆一下，然后看一下下步怎么去研究嘛，尽量把这个视频再继续拍下来，不要断。没错，对的。这个什么于三分，你要不要给我写剧本啦？这天天剧本的。你一漂亮的必须，我一直都知道我漂亮的，你看终于什么了吗？价格便宜。没有，其实我们国内有很多，什么春秋航空也有飞这边的，春秋啊，还有那个都很便宜的。包括越捷、春秋还有好几个航空，好像3、4个航空吧，都有飞。因为从广州飞都很便宜，广州飞。我就是说，我们如果有去看小字，看是可以看到，但是看到也没什么大意义，对吧？我们最重要，我们是看最终的结果啦。你说我们约小红出来，他肯定会出来；我们过去约他出来，他肯定会出来的。但是我们要看结果啦。阿姨叫我们不要去跑来跑去的，我们就这边等就好了，不然弄来弄去大家都很累。等到阿姨过去又接我们，又去跑那边接我们，又去跑这边，跑来跑去的，都凌晨3更半夜都没睡觉。25日全天候直播，可能会全天候吧，我只能说可能，肯定要休息的，该休息我们就要休息吧，对吧？手机也受不了全天候的，这边天气热，小队这次，哎呀，我们那个就不管了啊，那个宣传那边，因为这个东西我也不好去解释，反正我们就等那个了，他到时候过去就好了。晚上好，小黑，为什么叫小黑啊？应该叫小飞。阿姨可能要半个小时左右，她去买花，去弄东西，弄来弄去，她晚上去吃饭了。他说有一点事，都会歇。这边都是中国圈子，这个后面是牛肉面啊，然后什么烧烤啊，什么都圈子都在这边嘛，中国人的圈子好多都在这边。机场封闭，机场附近怕不方便，到时候这边反正到时候他们就可以吃点什么粥啊，吃点什么东西都有的。中国超市也非常多，这附近的我不能拍外面马路，大家尽量一下，因为我都能拍了，到时候又变那个了。我这个好敏感的，看了3天啊，我视频都看了一遍。小仙米运会过来吗？不知道吗？美丽有邀请。我妈她肯定有请啊。美丽的话，那个有发亲密给她。上好，家人们晚上好。没有。反正都是村里面的人，对不对？朝鲜的话，反正那个邀请给他，因为我们也没吵架，也没什么，好好的，都好好的。李海防啊，有吗？叫什么李海防？有啊，海防。我们这边是南部。那可能你说呢？那可能他现在这边的话，待会家就不一样了，而且你弟的事情或者家都不是不知道啊，大家也看到了。卤面有安排，有。老林这个行李箱都带了20-30公斤的行李箱过来了，有这么做啊？有什么卤面、鲍鱼，什么干啊，这个干那个干啊，那个什么干。我东西爸爸有带吗？你装不下了，你的东西那个你买什么东西他没空，后来没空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看一下那个什么干乱七八糟的一大堆，能带过来吗？可以，应该可以带吧。然后又带了蚊香过来。这个只能带1条啊，他们这边只能带1条蚊香，不能带2条。我们回国可以带2条，但是他们这边只有1条。行李额都超重了，超重一点点没关系，如果超重太多的话，肯定要补嘛，补一点没关系呀。那肯定只能带多啦，就像鲍鱼嘛，一个人一头鲍鱼，对吧？一头鲍鱼的话，你要买多少包？一包，他是买鲍鱼缸，不是买新鲜鲍鱼。
买那个鲍鱼干过来。鲍鱼干已经可以，这边都没有看见鲍鱼哦，有可能有冰冻吗？有可能过不了啊，这个应该不会啊，反正就看情况了。一定要办好吃好啊。我说个不好听的，就算再怎么弄了，肯定也有人说好，也有人说不好的，这个没办法，两面去。两个他们到时候会讲，哎呀，这个不行，那个不行。我们尽力就可以了，尽力就可以了。包装好能过。它是那个包装好的，是包装好的。对啊，肯定要进东西啊，包装好啊，而且要有牌子的。这个比如说你。不是，它是那个带 logo 带包装的就可以了。对，带 logo。它有保质期的。什么请示哦？我们是莆田菜，做莆田菜哦。做莆田菜，所以到时候很多有意见，但是那个是莆田菜嘛，我们也不能加太多，按莆田当地的，你说什么大海鲜啊、大鲍鱼，那不可能的事情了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来找那个不是太繁华了，大家这边人家也吃不下，人家这边人家你看90几道菜，人家第3道菜都不吃了。对。对。走，我们回酒店，我们回去酒店了哦。对，走。等一下，我把这个弄一下，回酒店哦。龙氏虾就可以了，有龙氏虾，有龙氏虾，我们没有其他虾嘛，没有做明虾，反正有个龙氏虾，龙虾我们是搞大的，搞大点点的了。大家不吃，因为只有6个菜，不是真的是吃不下。我在他们吃酒席我也吃不下，真的是吃不下，太多了，太多东西了。哎呀，我这个怎么弄啊？看一下书包给它整理一下，不是新鲜的做卤面不好吃，没办法去做，我们没办法去买新鲜的，不可能新鲜带过来5天。面我们自己擀啊，如果自己擀的话，就算10桌自己擀，要擀多少斤出来啊？那个面也不现实啊，自己去弄，而且一早上都在弄面。我们弄出来的哦，没有他们劲道，就是自己去搞出来。他们有家那个会比较好吃。走，大家下去稍微看看哦。奶奶4点50起来看直播，谁呀？哪个奶奶？福建人吃不了川菜，吃不了了。走，这家店好久没来了。以前我们带，我们有带2个小孩子过来，那时候我们也是过来寻亲，对，我们之前是过来那个谁，去那边帮别人找那个的，然后来这边喝咖啡，摩托车大队啊，哇塞，这个 Oh my god， 怎么这么多人啊？牛肉面，这么多人，现在都8点多了。楼上刚刚人也很多，这么好吃的吗？牛肉面，不是啦。其实我们小红我们先放一边，我们反正就过几天等它下去就可以了，对吧？今天晚上也没办法，我们赶来赶去，阿姨在我们这边等啦。Oh my god， 好多，哇塞，怎么生意这么好啊？生意太可怕了吧 ！Oh my god！ 可是现在8点多了，我们国内现在哪里有这种生意？很少，这几家都是很好哦。这几家，哇塞，可以哦。南日报莆田名菜啊！南日报8点多了，人还这么多。刚刚人多，我就算了。现在3点了。旁边开一家，我不会做这个。我开一家什么东西？你看前面牛肉面，后面这旁边是鸡肉面，都是面。今天星期天对，星期天人会稍微多一点了。然后前面有几家中国的烧烤啊，还有中国的菜，还有中国奶茶在这前面一点点。莆田卤面啊，莆田卤面不行，莆田卤面你要自己会做那个面才行。没错，吃饭的话要扎堆。这边生意好，那边生意好，大家都是有食欲嘛。今天吃这家，明天吃那家，轮流的吃。这不是胡志明的，这是边角料啊。这个只是旁边，咖啡。走，韩家卤面正宗家，韩家卤面还有那个卤面，很多。我们的那个口味不同嘛。哇，这家人也多，这家摩托车都是人山人海的。哇，摩托车。密密麻麻的，这个是新平郡，车厂这边，我们离机场14公里，14公里啦，还行啦，有这种生意已经算是可以了，这边也是很好。
工厂是在隆安，不是在这边。这去哪？我们在那个上面，在那个上面。等一下，乔倩那天过嘴了，看就可以了。我们去看看这边圆圆的奶茶，圆圆的奶茶店，这个也是中国人开的圆圆的奶茶店，没有黄，这也没人，都没人。Oh my god， 不适合越南口味，也不懂啊，这个东西是很难讲的。但是这个烧烤人多，烧烤。因为前面那几家怎么人那么好，火锅啊跟那个生意都很好的，只要有中国名都是对，一般都是有中国名的，都是华人那边开的，或者中国人这边开的。因为我们这边取名字嘛，取名字必须要那个的中文对吧？肯定开烧烤店稳妥啊。我是想到时候生蚝跟烧烤店，继续去搞起来。我看这两个门面都挺不错的，这两个门面，这是在转角的。该装修哦。该装修哦。火锅，这个又开了个火锅店。他装修，但是他先把图案贴上去，是因为图案因为先打广告没？先打广告，哇塞，这个门面好，但这边门面很贵。领导烧烤啊，等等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前面有个中国人开的烧烤店。等等，我要对着连一下，前面有一家，我看一下生意好不好吧？啊？要过去看吗？我们过去吃烧烤吗？好，看一下吧。看一下人流，不是啊，他们的前面那几家人很好啊，但是那几家中国开的就没什么生意了。其实宣传啊，跟那个也非常关键了。哇，我最喜欢吃这个路边摊的，路边摊过去也可以吧？那我们往这边走一下，去吃啊。现在没什么胃口，过去看一下，那边有几家中国超市什么的，快跑！哦呀！开烧烤店，我其实想搞那个烧烤啊、生蚝啊那些东西嘛，因为生蚝这边还是没有人搞高压锅生蚝跟那些东西，其他的其实开了很多，这边有很多，这边有几家。阿姨一会儿就过来了，阿姨等一下可能去酒店吧，阿姨等等有可能去酒店咯。高压锅不好吃，好吃啊，好吃，所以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嘛，要让他们去尝试一下，然后感觉好了我才能开，要让大部分70%-80%能接受。才能去做的这个老侯卤味饭店，卤鹅、卤耳朵、猪大肠，没人哦。这边广东肠粉也没人。我们要大家一起云考察一下，这边华人什么比较多？对，这个好像基本没什么那个生意。这边压面店的话还有几桌压面店。哇哦，新姐姐哦，新姐姐吃完饭了啊！想搞烧烤，你要去学习啊。我有朋友，我有师傅过来，有师傅一起过来了。哎呀，巴姆姐姐啊，今天晚上这么晚，我那边有那个师傅过来，这边地摊火锅，大兰州拉面，地摊火锅，小林我吃了。零食中国超市这边有，这边还是可以的，这边。走，不去了。阿姨等一会儿哦，阿姨她可能要20分钟左右吧，她已经在路上了。然后烧烤在前面，中国人开的一个烧烤在那前面，这边也是水饺，九龙水饺啊，新姐姐这是不是你开的啊？新姐姐，九龙水饺这边反正就是中国人生活比较多的地方，这边每一家没有啊，这边哪里有每一家？小超市的话不建议哦，不建议开个眼镜店。不行，不能乱搞。不是说他们走路的人哦，他们如果看哪一家店好吃，他们是骑摩托车过来。啊，按摩啊，我看到了按摩旅店按摩，九龙是香港的。那我就没急了。对，收摊了。哎，这家店烧烤店生意好，这是他们当地的烧烤店。哇塞，这家生意好，姐去不了啊，巴姆姐姐没关系。这家生意好哦，这是烧烤，他们这边做烧烤的，没关系，巴姆姐姐，下次还有机会呢。这边一家是中国人开的烧烤店，我看一下，清远有个地方叫九龙，这样子啊。营业时间，这家中国人做的烧烤店也可以哦，生意也可以。哎，这家可以哦，追镜头，那家烧烤店还行，所以感觉哦，这个烧烤店是可以的，走吧，烧烤。感觉烧烤可以做，
因为这个几家烧烤跟火锅人比较多，其他的那些什么就比较少了。真的，以前我住在这边的，老地方。下雨天很麻烦的。刚刚那2家在旁边的烧烤店，但是不能扎堆的开啊，扎堆开就完蛋掉了。这边中华超市大排档行不行啊？可以，你大排档加烧烤，一定要加烧烤哦。吃的东西比较清淡，适合开个快餐店。不行。那个鸭头。鸭头啊，这个也是中华超市。我有朋友去那边开潮汕大排档，胡志明吗？眼镜店大哥啊，这个他不是说很忙的，但是都有顾客进店的。那家是非常好。这边有几家生意很好的，这边大家看一下，哇，那都是人山人海，都塞满了人啊。羊肉火锅哦，以前是一师傅了啊。你开个闽南超市啊？广东猪脚饭啊，我只会吃啊。眼镜店人也挺多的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人，眼镜店里面有6个人，6个人，不是第一郡，第一郡哪里有这么多中文啊？我在清平郡。要回酒店吗？回酒店就走过马路。回酒店还是去超市？回酒店。然后。还是去哪里的？去那边看一下吧。我这边再逛一下吧。哇塞，好久没来了。走，绿灯，快！哇塞，这个要奔跑啊！广东猪脚饭可以开呀？不行，开什么？什么和我开呀？大哥开一家，我帮你打工啊！开什么？九霄哥啊，你要拖行，硬要拖我。这边有个超市，这边看来摆地摊适合我啊，我适合这边摆地摊。我们2个第一次是在雅庄，不是在这里。这边不是我们第一次的地方，是烧烤师傅。哇，这边附近人还是很多的，而且那几家烧烤火锅啊，人流很大。